大家好，今天继续和大家分享格力变频空调的外机变频版的8大电路。如果要概括起来讲可以把它分成3大部分。第一部分是电源电路，第二部分呢就是电脑芯片电路，第三部分呢就是带动压缩机的模块电路。我们先从第一部分开始。电源电路包括滤波电路，这一块就是滤波电路。中间这个扰铜线呢是供膜电感，两边呢是安硅电容，就是为了滤除我们市电220伏的杂波。滤波电路再往下走呢就是整流电路，整流电路就是我们的220伏电压经过一个整流桥，就是4个二极管集成在一起的。因为这是整个电源的整流电路，所以说它工作起来很热，必须给它加一个散热片。这个散热片上固定了许多的元件，包括 PFC 电路的 IGBT 管以及序流二极管，还有一个模块电路，都在这个散热片上散热。下面呢就是 PFC 升压电路，左边呢这是接电抗器的，就是一个大电感，形状和一个大变压器差不多。右边这两个是滤波电容，滤波电容两端的电压就是 PFC 输出的电压，它一路为压缩机的输出模块供电，为压缩机运行提供动力。PFC 两端的电压是随着压缩机的功率而变化的。压缩机高频运行的时候需要大功率，那么它的电压就相应的会升高。压缩机低频运转的时候，它两端的电压呢就会降低一点。驱动 PFC 电路的是 CPU 电脑发出的信号， CPU 会根据采集到的传感器的信号以及其他的信息来决定 PFC 电路升压值的大小。300伏的电压的另一路送给开关电源，这个小的黄色的是开关变压器，通过这个开关电源可以输出供电脑芯片工作的 3.3 伏电压、5伏电压、12伏电压、15伏电压，为小信号电路、各种集成电路以及继电器还有模块电路供电。任何一个电路的供电部分都是很重要的部分。这就是第一部分的电源电路，包括滤波电路、整流电路、PFC 电路和开关电源电路。第二部分是 CPU 电路，我手指的这一块就是 CPU 芯片，它为模块电路提供6路驱动信号。右下角这两个光偶和它附近的电路组成了通讯电路。变频空调中报通讯故障是最常见的故障，并且通讯电路的故障率也是很高的。这个通讯电路也是我们要检查的重点。当然和 CPU 相连的还有一个储存电路，用来储存我们用户的程序和本机中内置的一些程序。这就是第二部分 CPU 电路和通讯电路。第三部分呢就是模块电路和相电流检测电路。模块电路呢是一个20多角的一个大功率的一个模块电路，模块内部集成了6个 IGBT 的大功率管，用于驱动我们的压缩机。这个集成块呢就是相电流检测电路，它呢对压缩机的电流进行监测，如果发现异常就会将信号通知到 CPU 呢就会停止6路驱动信号的输出，并且根据掌握的信息，通过通讯电路把信号传递到内机，在内机的显示屏部分显示相应的故障代码。这就是第三部分模块电路和相电流检测电路。